第719章，纳兰嫣然再现。清澈剑鸣响彻天际，旋即一道如虹剑芒自云南宗后山闪夺而出，几个呼吸间便是出现在了这片满是狼藉的广场之上。红芒消散，露出其中人影，一身绣裙，三金青丝柔顺的顺着香肩滑落，漫过蛮腰，齐至娇臀。女子娇眉如画，肌肤如雪，略显消瘦的俏脸却刚好是构建成完美的轮廓，令得人心中忍不住的隐身暗赞，好个美丽的女孩子啊。突然出现的女子也是因为广场上的这般狼藉而震了震，旋即其目光迅速转到了天空上那正正望着她的云云，那张吹弹可破的俏脸顿时浮现一抹动人心魄的笑容，清脆声音如百灵鸟一般的在天空响起。老师，嫣然，你真的突破生死门了。望着那张比起几年前多了几分成熟的女子，云云也是大喜，而听其称呼，这出现的女子赫然便是那与萧炎有着千丝万缕关系的纳兰嫣然。背后斗起双翼微微一震，纳兰嫣然迅速闪躲至云云身旁，目光看了一眼四周，微皱着黛眉说道：老师，云兰宗发生了什么事？闻言，云云脸颊上的笑容微微收敛，旋即玉手紧握，声音略有些哀伤的道：嫣然，云兰宗怕是要完了。娇躯一震，纳兰嫣然也是觉察到了事情的不对劲，视线迅速的在广场上仔细扫过，旋即眼瞳骤缩地停在了那广场之上的云山以及那些失去了生命气息的长老身上，一抹惊骇飘上眸子，旋即银牙紧咬，嘶声道：这是谁干的？在嘴中说着话时，纳兰嫣然眼眸也是转向了天空，旋即猛然僵硬在了那依稀有些熟悉的黑袍身影之上，目光带着些许难以置信的缓缓上移，最后停在那张布满着血迹的脸庞上。你是萧炎？你怎么在此？虽然那张脸庞有着鲜血遮盖，可纳兰嫣然却依然是立刻将之分辨认了出来，当下忍不住的失声道：没想到几年不见，你竟然也到了这一地步。萧炎也是略微有些惊讶地望着纳兰嫣然，他能够感觉到此刻的后者竟然实力也是处于斗王巅峰的层次，而且看其气息波动迹象，居然还有着随时会突破至斗皇的痕迹，这可令得他不得不惊讶了。他萧炎苦修三年，而且还是在吞噬了陨落心炎的帮助下方才达到了这一地步，没想到这个女人，他体内斗气虽然浑厚，可却并非是真正属于他的，看起来倒是像传承了什么力量一般，等到他什么时候真正的将这些力量炼化，方才能够将之完美操控，看来这应该是云南宗的一种传承吧，他的运气倒是不错。一旁的药老摇了摇头，缓缓地说道，以他那老辣的眼力，自然是一眼便是瞧出了纳兰嫣然体内的端倪。听得药老所说，萧炎方才松了一口气，不管他如何成长，可对于这个曾经差点成为他老婆的女人，依然是有着一股不小的攀比的心思。云兰宗之事是你做的吗？缓缓地从惊愕中回过神来，纳兰嫣然似是明白了什么，千指一指下风，怒声道：萧炎，你有事便冲着我来，何必找云兰宗的麻烦？当年的那些事早就有所了断，没想到你竟然还没有将之忘记，你还是不是男人？这跟你没什么关系，不用大包大揽，你没那资格，也没那本事。瞥了愤怒的纳兰嫣然一眼，萧炎声音淡漠：云兰宗害我父亲失踪，大哥瘫痪，甚至差点将我萧家杀得鸡犬不留，
这些血仇难道你还想让我当圣人一般大度的将之遗忘吗？若是男人是这样当的话，与懦夫有何差别？听得萧炎那不含丝毫情感的冷漠话语，纳兰嫣然俏脸也是微微一变，沉声道：胡说，以我云岚宗在加玛帝国的地位，怎可能对萧家做大主事？你老师便在你身旁，何不开口问问？这样的话，你便能知道你嘴中的高尚无比的云岚宗这几年干了什么好事儿。萧炎讥讽地摇了摇头，说道。闻言，纳兰嫣然目光连忙转向身旁的云韵，而后者却是俏脸惨白地移开了目光，咬着银牙嘶声道：这些年我也被软禁了，那些事都是你师祖一时糊涂。听得云韵这变相的承认话语，纳兰嫣然脑袋顿时一阵眩晕。这几年云岚宗究竟发生了什么事？以云岚宗那超然的地位，怎么可能去干那种如土匪一般蛮横的事情？先前你祖师已经败于萧炎之手，不过最后却是被这恶魔强行扯走了灵魂，连带着好几个长老的灵魂也是被其吞噬。说到此处，云韵俏脸再度涌现怒火，偏头对着那悬浮在天空上身穿漆黑诡异甲衣的雾护法怒道：虽说云韵所说的云山被萧炎打败再度让的纳兰嫣然心中一片震惊，不过紧接着他的目光便是转向了天空上的雾护法，眼眸微眯，俏脸却是缓缓凝重。他能够隐约地感觉到这个神秘的家伙拥有着极其可怕的力量。老师，究竟是怎么回事？等事后再与你说，现在我必须先为云岚宗那些被吞噬掉灵魂的长老报仇。云韵一摆手，俏脸也是迅速冷厉，目光扫了一眼下方那些从云岚宗弟子体内涌出的白色雾气，偏头对着纳兰嫣然沉声道：嫣然，帮我掌控阵势。虽说刚刚出关便是遇见这等变故，令得纳兰嫣然很是有些无措，可对于云韵的话，他还是第一时间选择服从。见到纳兰嫣然点头，云韵也不拖拉，手印一动，那下方弥漫的无数白色能量雾气便是迅速上浮，最后凝聚在其身旁，宛如云海一般。身处云海之中，云韵牵手一挥，那仅剩的三名云岚宗长老也是闪躲而上，旋即出现在云海中，双掌舞动，白色的雾气迅速波动，带来一股极其强悍的能量涟漪。云烟赴日阵，清冷喝声自云韵嘴中喝出，旋即云海一阵波动，瞬间之后便是凝聚成了一柄足有十几丈庞大的能量巨剑，巨剑之上纹满着玄奥云纹，巨剑微微一颤，其上所蕴含的雄厚能量便是将空间震得微微波动。恶魔，受死吧！玉手狠狠地击打在剑柄之上，巨剑顿时便是冲着天空上的雾护法暴夺而去。嘿嘿，凭着破阵便想对付本护法，自不量力。看着那带着灵力剑罡射来的巨剑，那雾护法却是不屑地摇了摇头，旋即阴冷一笑，袖袍挥动，诡异的黑色雾气自袖袍之中暴涌而出，最后将那柄巨剑尽数包裹而尽。黑色雾气似是蕴含着极其强悍的腐蚀力，在与云色巨剑接触的那一刹，便是将后者之内所蕴含的庞大能量迅速腐蚀殆尽。而在那诡异黑雾的腐蚀下，云韵也是失去了与巨剑的联系，因此只能眼睁睁地看着云色巨剑迅速变淡，最后尽数消散。那凝聚了云岚宗众位强者的强悍一击，竟然对如今的雾护法没有丝毫的作用。攻击彻底无效，云韵和纳兰嫣然等人脸色也是微微一变，雾护法实力之强远超他们的预料。该死的！
狠狠地咬了咬银牙，云云却是不肯放弃，手印一动，云海便是再度猛然波动。烦躁的苍蝇见到云云再度出手，那雾护法面色也是一沉，前者三番四次的出手也的确是令得他不耐烦了起来。当下一声阴冷低喝，一股异常黑暗的磅礴能量突然自其体内暴涌而出，旋即在天界凝聚成了一道足有十来丈庞大的黑色手掌，最后对着云海所在的方位狠狠地拍了下去。黑色能量掌印速度极为快捷，仅仅一个眨眼间，便是在云云等人震惊的目光中出现在了头顶，旋即怒拍而下。那一刹所爆发而出的恐怖能量，直接是将那凝聚了云岚宗弟子斗气的云海震得爆裂开来。云海一破，下方那些云岚宗弟子也是受牵连，旋即大多数人面色一阵苍白，一口鲜血忍不住地喷了出来。云云、纳兰嫣然等人身形在天空急退，片刻后方才稳住，脸色都是极端难看。没想到这个家伙竟然如此之强，他们合力之下根本不是对方一合之将。今日真是天亡我云岚宗。嘴角溢出一抹苦涩，云云明眸中充斥着颓败。一旁的纳兰嫣然也是紧咬银牙，对于刚刚出关便是遇见这种根本不可能抵抗的敌人，对于他来说可是不小的打击。那雾护法的目标明显不是这些残余的云岚宗的人，因此在将云云等人击退后，便是缓缓地将目光投注在了萧炎与药老身上，阴冷一笑，充斥着森然杀意的声音在天际回荡响彻。嘿嘿嘿嘿嘿嘿，今天你们二人谁都逃不掉，灵魂我要，这萧家之人我也需要。二十章，药老战雾护法。见到那雾护法转眼便是将目标转向了自己与药老，萧炎两人面色也是微微一变，先前的他便是能够与药老战得不分上下，而现在更是吞噬了云山以及几名云岚宗长老的灵魂，实力暴涨，此消彼长之下，药老定然是难以再与其抗衡。而以萧炎现在的重伤状态，几乎不可能是雾护法的一合之将，因此不仅不可能给药老半分的援助，若是强行上去的话，还会连累药老分神保护。和他拼了！左手握了握，萧炎咬着牙一阵发狠，心中打定主意，若是这家伙真想对药老不利，即便是拼了命也不会让他好过。就在萧炎心中转动着念头时，药老却是缓缓抓住了他的手臂，淡笑道：交给我来吧，你去海波东那边。萧炎一怔，转过头来望着药老那张噙着微笑的脸庞，片刻后咬着银牙低声道：老师，你放心，即便他实力大涨，可想杀我也并不容易。药老笑着摇了摇头，旋即不待萧炎回话，一掌猛地轰在其肩膀上，一股柔力爆发而出，将之推向海波东等人所在的方位。本护法说过，今天你们二人谁都逃不掉。望着萧炎被海波东等人簇拥着保护着，那雾护法却是冷笑一声，黑色斗篷下一对殷红目光射向脸色淡漠的药老，阴恻恻的道：药尘，难道你以为我现在的实力你还能是我对手不成？想要老夫的灵魂不付出点什么，恐怕还真没那可能。药老屈指一弹，一团浓郁的森白色火焰便是自掌心中浮现，旋即袅袅升腾，炙热的高温令的空间都是略微扭曲的感觉。代价本护法已经付出了。黑色斗篷下殷红目光微微暗沉，雾护法森冷地说道：
所以接下来便是该你奉献灵魂的时候了。感受着黑色斗篷下那充斥着阴冷杀意的目光，药老心中也是微微一沉。看来果然如他所料，这个家伙强行吞噬云山等强者的灵魂有着极大的后遗症。心头微沉时，药老也是不再废话，澎湃雄厚的灵魂力量自体内铺天盖地的暴涌而出，虽然肉眼难以看见，可却是能够清晰地感觉到那弥漫天际的恐怖威压。嘿嘿嘿嘿，想要拼命了吗？不过现在可是晚了。见到药老这般举止，那雾护法也是一阵怪笑，旋即袖袍一挥，道道诡异的黑雾迅速的自己体内涌出，最后在天空上汇聚成了黑沉沉的云层，连那天际之上的阳光都是难以倾洒而尽。一时间，这片云岚山所在的天色瞬间便是变得暗沉了下来。雾护法这一出手便是遮天蔽日，这般手笔令得不少强者皆是大惊失色，这股力量实在是太可怕了。黑云萦绕，而那雾护法也是宛如隐形了一般，诡异的失去了踪迹。刹那间，整片天界都是变得极端安静了下来。在这种令人毛骨悚然的诡异环境下，即使是斗皇强者也是唯有忐忑不安。诡异阴风悄然飘过，全身皆是包裹在浓郁的森白火焰之中的药老眼瞳骤然一缩，旋即反身便是狠狠一拳砸向了身后空荡荡的虚空。权势一动，那弥漫周身的澎湃灵魂力量也是随之而动，干枯的拳头宛如带起了这一片空间的震荡，夹杂着一股雄厚无比的劲风狠狠砸出。拳头落处，一道黑影却是诡异浮现，双拳交轰，宛如食指般的劲气涟漪四面八方的扩散而出，最后在天际带起了一道道如雷鸣般的闷响。双拳交错，两道身影再度诡异的消失在无数道目光的注视下，瞬间后再次出现时已至百米之外。一时间，天际之上雷声滚滚，人影闪躲，每一次人影的出现都将会因为极端强悍的力量碰撞而爆发出惊雷般的炸响，令得下方无数人心惊胆寒。天际之上黑云滚滚，偶尔有着劲气波动时，那厚厚的黑云层方才裂开一条裂缝，令得一道阳光倾洒而进。然而此刻即便是阳光，也是令人感觉得毫无温暖之意。树梢上，萧炎望着天空中那些惊雷声响传来处，面色颇为难看。虽说如今已是重伤状态，可练药师出色的灵魂感知力依然令得他能够比别人更加清楚地觉察到天空之上的战况。药老的实力的确强横，即便是灵魂状态，可借助着古灵冷火之柱，依然能够与使用秘法之后的雾护法相战，但是攻势之间明显噤若下风，看这般情况，若是持久一点，药老必败无疑。由于并不清楚斗宗强者的确切战斗力，因此萧炎也不能分辨出那雾护法在使用了秘法之后已经达到了几星斗宗的实力，不过按照推测，怕也是至少六星以上。毕竟如今的云山便是一名至少两三星的斗宗强者，药老的实力则明显略高他一筹，而现在雾护法能够将药老压制成这样，有这般的实力倒也不算奇怪。萧炎怎么办？海波东紧皱着眉头地望着天空，他也能够隐隐地觉察到药老情况有些不妙，可却是没有丝毫办法。虽说他实力如今是接近了斗皇巅峰，可斗宗级别的战斗他依然是没有多少插手之力。萧炎面色阴沉，却也说不出半点办法。若是他如今不是受重伤倒还好，再次使用三种异火相融合的佛怒火莲，即便不能击杀雾护法，可至少也能够给予他一些伤害，而到时候对药老也会有着一些帮助。
但是现在这副重伤体质，别说是施展三种异火的佛怒火莲了，就算是自保之力都是不曾具备。先看看吧。声音阴沉地说了一句，萧炎便是不再说话，目光紧盯着天空，心中发狠，若是真到了那一地步，即便是真的拼了这条命，也定要出手。见到萧炎这般，海波东也只得暗叹了一声，抬头望着那黑云之下的战斗，拳头紧握，以他和萧炎的交情，自然是难以眼睁睁地看着药老被捕，所以真要是到了那一地步，他也只能拼了这把老骨头一试了。天际之上雷鸣闪动，黑云因为恐怖劲气波动再度被撕裂开了一道裂缝，一丝阳光从中倾洒而进，而在那道光柱的照耀下，两道身影刚好再度猛然交错，低沉厉喝响起，两人如同两枚炮弹一般的爆夺而出，最后在光柱倾洒间狠狠相闯。一道霹雳巨响响彻天际，无数人双耳都是在此刻被震得一阵刺痛，更有不计者耳处啊竟然都是溢下了些许鲜血。两人这恐怖的交击所造成的声波威力，便是丝毫不逊色于萧炎全力之下所施展的狮虎碎金炎造成的伤害。巨声响起，两道人影也是猛然倒飞而出，一道细微的低沉闷响声传出，却是准确地落入了萧炎耳中，顿时后者心中一沉，药老受伤了。随着这道凶悍对碰后，天际上弥漫的黑云倒是变得虚薄了许多，阳光透过稀薄的黑云倾洒而进，驱散了一些广场上的黑暗。嘿嘿嘿嘿嘿，不愧是名闻大陆的药尊者，到了这个份上竟然还这么难啃。不过这样的战斗你还能坚持多久？黑影悬浮天际，雾护法望着远处身形越加虚幻的药老阴声怪笑道：老夫也不信你这状态能一直持续下去。药老面无表情地说道，虽说体内状态现在已经是极为不妙，可却是不能有着丝毫的泄露。黑色斗篷下红芒闪烁，片刻后雾护法突然阴森一笑：我倒也傻，有个能够手到擒来的软柿子不抓，却是来找你这个带刺儿的家伙。既然你对那个小子那么好，本护法若是将其抓住了，你还不束手就擒？雾护法因笑声一落，便是不待药老有所反应，身形一闪，便是划破天际，直奔萧炎所在的方位。卑鄙！见到雾护法的举动，药老面色也是瞬间大变，怒喝一声，也在不管体内激烈波动的灵魂力量，身先化为模糊影子，赶紧的追夺而去。雾护法的速度快得恐怖，在其先前声音刚刚落下时，身影便是已出现在了萧炎不远处的地方，两个呼吸间便已近在咫尺。见到突然奔袭而来的雾护法，海波东等人也是脸色一变，害于前者的威势，纳兰杰、牧尘等斗王强者皆是惊得连连后退，唯有海波东、嘉行天几人尚还好一些。突然改变攻击目标的雾护法也同样是令得海波东等人一怔，不过下一刻海波东便是反应过来，狠狠咬牙，身形一动，便是出现在了萧炎面前。而其身后嘉行天等强者也在迟疑了片刻之后，除去阴古老三位黑角域的强者，其余几人倒也是咬着牙冲了上去。不自量力，滚开！黑影暴夺而至，见到那挡于面前的海波东等人，雾护法一声阴冷喝声，旋即袖袍一挥，诡异黑雾顿时暴涌而出，旋即化为巨大的手掌，狠狠地拍向了海波东等人。虽说后者几人赶忙联手迎击，可在那巨大的差距下，仅仅一个回合便是被拍飞了去。一击拍开海波东等强者，雾护法一声诡异笑声，身形一闪，便是出现在了萧炎面前。
小子，乖乖的将你萧家的东西交出来，本护法还能让你死得痛快点。黑色斗篷下露出一张干枯的如同骷髅般的脸庞，看上去甚至是恐怖的惊人。而在其话音脱口时，一双如魔鬼一般的手掌也是突然探出，旋即直抓向毫无抵抗之力的萧炎。眼瞳之中鬼爪迅速放大，萧炎死咬着牙，体内为数不多的斗气迅速涌动，欲催动琉璃莲心火拼死反击。以萧炎如今的实力对抗雾护法，结局如何几乎所有人都清楚，因此在场的人皆是只能睁着眼睛看着那下一刻便是要落入雾护法手中的萧炎。鬼爪夺过虚空，瞬间便至萧炎喉咙处，然而就在其猛然一握时，空间骤然一阵波动，旋即一只如白玉般的修长玉手闪躲而出，玉指微曲形成一个悬异弧度，屈指一弹，恐怖劲风爆射而出，狠狠地击打在雾护法的手爪之上，其上所蕴含的恐怖之力居然是将雾护法震得身形微颤。趁着后者身形微颤的刹那，那玉手直接是抓住萧炎衣袍，然后飞身而退。是谁竟然敢插手我魂殿之事？攻击被阻，雾护法脸色瞬间阴沉，抬起头望着那美丽动人的娇艳女子。娇艳女子淡淡的瞥了雾护法一眼，一道与当初如出一辙的话语再度缓缓响起：他的性命是我的。